我是北京同仁堂洛杉矶医学中心的任丽萍医师。到今年我已经在这个领域，就中医药领域工作了46年了。冬天来了，由于受风寒的天气凉的影响风寒咳嗽的病人非常多。风寒咳嗽常常和风寒感冒同时存在。出现风寒咳嗽应该用什么样的小偏方呢？我们大部分呢会用这个陈皮，10克的陈皮，然后葱白，然后生姜，然后放在一起呢去煮汤喝。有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点艾叶，10克的艾叶，用水呢去泡脚。在吃葱白、生姜、陈皮饮的时候，可以呢配合呢用艾叶泡脚，这是对风寒的咳嗽。